大家好，我是小孙，今天给大家讲南非曼德拉诞辰100周年纪念潮。这张是在2018年7月8日，为了纪念南非曼德拉诞辰100周年而发行的面值为20兰特的纪念钞，尺寸为134×70毫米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票面设计，正面右侧是南非总统纳尔逊·罗伊拉拉·曼德拉，然后左上方是南非国徽，然后右侧有纪念文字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背面。背面主景是曼德拉年轻时的肖像，然后曼德拉在索维托的家，然后右侧是纪念文字，然后 SA 首发冠比较稀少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期待您关注，我们下次再见。